千年轮回将临，魔界恐会生事。斗了前世，还斗了今生，值得吗？钟馗，我曾经告诉过你，你是被仙界选中的勇士。10天之后便是月圆之夜，妖魔定会拼死抢夺魔界之力，我会赐予你更强大的力量。 我叫雪琴，从昔以来，你是妖？难道妖的爱配不上人的情吗？凡人受用仙气，必被仙气所伤。 斩妖时，只为斩妖除魔。